我看见你。老二家，你搁家里了？你有事儿啊？我找你有点事儿啊。不是我说你的，你天天这些事儿，你找我有啥事儿呀？天热了，我想安个空调。天确实是挺热了，你想安一个就安一个呗，省得你天天的受罪。我是想安空调，钱都让你花了，我收入成1000多块钱了，买空调得花2万钱。老二家，你给我2万钱把你爹发工资，我得还给你。我哪里有钱啊？你儿挣的钱都不够俺花的，我上哪里能去啊？呀，我听说俺嫂子占地的钱给了好几万的，你要不我先找俺嫂子拿去呗？给了这些钱啊，给这些钱他不给我花，平常他都说我给钱都给你花了，我这个月也可能不给我，钱都给你花了。呀，你咋这么笨呀？你是老了真糊涂了呗？你不会想法啥？你就给他说买个空调的，交上2年得钱。你手里不是有1000多块钱的呀？你那1000多块钱你都说我给你拿的，这叫他给你拿1000多不就够了？你给他说这他能不给你啊？老二，你真行，我去找他去。走吧走吧，快点走吧，你可别说漏嘴啊！你们我说不漏啊。老大家，你没看见我来呗？有事儿吗？俺屋里挺热，你给我2万钱，我买个空调去啊。啥？你叫我给你买个空调去？那你也可以说话真厉害啊！俺爹这1个月好1000的工资，还不够你买空调的，你叫我给你买去？你听谁说的？你爹1个月挣好钱？你爹挣钱不够俺俩花的，买个空调也没够钱。你2年得钱咱不要你接呢？你说的小听的，人老二家给你拿呗，你叫人老二家拿，你又来糊弄我了我。老二这钱早给我了。啥？老二家把钱都给你了？他给你买一个空调也是应该的呀。俺爹这1年挣的钱都给老二家花了，你说老二家给你了，我都不信，你又糊弄我了我。上回买电车，你说老二家给你拿了，他都没给你拿，都我自己出的钱啊。别说没用的呀，快给我拿钱去！咱那个桌上有几个跟你一样的呀，挣些事啊。是我事多，还是你偏向了？俺爹是挣的这1年钱，一天天给老二家，没给我那啥。这回买空调的又看见俺了。你让人说说，那个你给我买个空调不应该吧？反正我是没钱给你。你咋没钱呢？你别哄我了，占地的钱呢给你好好玩了。占地的钱跟你啥关系啊？你要是不一天天偏心老二家，再说1个空调，4个空调我都给俺爹。这没跟我关系的呀。那是俺儿的钱，你那个媳妇真不行，看见我坑不坑？我为啥不愿意？你心里都没点数啥？你这一天天的，我偏向老二家，我过月子也不管，孩子也不看，光给老二家看。你连俺的小孩都不一样对待啊！俺家的上这边要点吃的呗，你都偷偷的藏下来。那老二家来要点吃的，你叫他连吃夹拿子，你儿就不叫我跟你说话，嫌偏心呀！你别拿俺儿吓唬我，俺儿比我亲，不管啥时候你都是外人，你别跟俺儿那两个挑拨离间了。还用我挑拨他？你干了这事人都看不见他，有你这样当老婆的我，别说我这个当儿媳妇受不了，连你儿都受不了了。你快走吧哈，别让我看见你。你光说我偏向了，老二都比你强，买个空调你都不给我买，我老二指望你呀。老二也真好，你也一天天的把钱都给他了，你说叫他买什么办？你叫我给你买啥？你快走吧。